Hello， 大家好，我是 Hello 蛇蝶 Luna， 今天是2022年4月23号，礼拜六。那很高兴呢，今天又见到了大家。那不知道大家最近在忙些什么呢？像我们啊，最近真的是蛮忙碌的。我们其实是忙不过来，可是我还是很想跟大家更新最近的一些加拿大的消息，因为我知道有蛮多同学啊，或者家长其实都有在看我们的频道，也有承诺大家说，我们过一两个礼拜都会定时更新给大家，我也希望能够一直持续做下去。那另外一个感慨呢，是我最近觉得自己变老了，原因是因为我最近有好几个同学啊，都在问我说毕业后工签怎么算啊，或者说 PR 的话要咨询申请啊，这部分怎么弄。天哪，那时候还是说疫情的关系，到底留在台湾念书还是在加拿大念，或者说我终于念到一半要过去了，突然一瞬间都毕业了，现在在烦恼找工作的事情啊，也都很紧张，就是蛮多同学都有在这方面的咨询嘛，或者说他有跟我聊一聊，问问看说在想说要找什么样的工作啊。那其实我们都还是会继续聊，上次还有另外一个家长就还在那边说，天哪，你的售后服务也做太久。我就说还好啦，当朋友聊聊天，互相关怀也还不错。那也有另外一个同学居然又跟我另外一个同学是住在一起变室友，所以大家其实都是有一个蛮要好的一个连结的圈子，希望说大家都可以在加拿大能够过得快快乐乐的。那另外呢，我们在开始之前呢，也可以跟大家预告一下，我们五月份啊打算来一个大满贯，想说要邀请好几个同学同一间学校的一起来线上讲座聊一聊，说呢他们各自念不同科系是什么样的感觉，或者说我们可能邀同一个科系但是不同学校，大家互相来 PK 一下，大家敬请期待，我们正在安排当中。在开始之前，千万不要忘了订阅、按赞，还有开启小铃铛，有问题的话呢可以在底下留言，有看到就会随时回你哦。那现在来到我们的哈新闻，那我们一开始呢要跟大家介绍的事情是4月1号入境之后的新规定，现在又有更新一步的说明了。在4月25号开始呢，5到11岁的小孩，他如果说入境加拿大还没有打满疫苗的话，也可以免 PCR 或者快筛的部分。那再来另外一个新闻呢，是解封后的加拿大，有好几个民生现象也可以跟大家一一做探讨。再来的话是2022年农药残留些最多跟最少的蔬果排行榜，因为我们在台湾啊其实蛮重视食品安全的嘛，可是其实老实说去到加拿大我们可能就比较没有机会去了解，所以刚好有看到这一则新闻，也收录给大家变成小当家的各位知道。那另外一个新闻呢，其实是美国的新闻而不是加拿大，但老实说这个距离有时候很远但有时候又很近，所以我想说能够分享给大家知道一下，关于言论自由呢并不等于一些言语暴力，也不等于畅所欲言嘛。有留学生好不容易录取了哥大，但却讲错了话，所以因此他被撤销录取，那这部分我想说给大家看一下然后了解一下。那另外呢是移民局有释出6大利多狂抢留学生，那这部分呢想说可以让大家知道一下，因为很多人都很担心毕业后工签的问题，所以我们这部分的话也稍微有新闻做一下解释说明，加打含各种签证的审理变化跟时间的更新。好的，首先是入境加拿大的条件跟隔离说明，那不好意思我们每次都会重复提，但也的确有同学很不放心，所以我每次都再讲一次，让大家真的就是可以知道说的确是最新的消息。这边的话呢我就直接圈重点，就是目前呢是不用再入境筛检的，不管说加上4月25号新闻的话呢，基本上你只要是5到5岁以上的小朋友啊到成人的话基本上都不用入境筛检。那如果是成人就一定要打满2剂哦，5到11岁的话呢是你就算没有打2剂你还是一样可以免 PCR 或快筛，那这部分的话大家就请多加留意。如果说你有曾经感染过 COVID-19 的话呢，你可能要附相关的一些诊断证明，那这样子的话你还是可以免除随机的抽样筛检，这部分的话也让大家知悉一下。那详情的话呢还是一样以加拿大政府公告机场的公告为主。那大家另外也要注意的一个点，就是蛮多同学在问的，我是入境美国然后再转机到加拿大该怎么处理呢？那这部分的话其实美国目前我所知道的规定呢是旅行社那边跟我说的是有可能还是要有24小时内的快筛等等的规定，所以大家如果在买机票如果说真的只差个1-2千还是多少的话呢，我的建议是说你可能就先不要从美国转，因为美国还有一个快筛跟检验的相关规定，加一加之后你可能会花的费用是更多的。
那接下来我们来到了一个疫情后的加拿大，加拿大的餐饮业啊，我们来讲到小费的部分。那为什么要特别提小费呢？当然平常付小费是一回事嘛，也有很多的同学他其实正在餐饮业工作。 Square 这个供应商呢，他做了一个很大的一个统计，那他说今年的第一季 Q1 呢，业平均获得的小费呢平均是 17.9%， 接近 18%， 那比之前的 16.6% 还要多。这个部分我们听起来是觉得哦好像蛮多的，因为台湾如果真的有收服务费的店家也是给 10% 而已嘛。虽然说我们可能觉得加拿大小费很多，但美国更多耶，因为美国的消费者他的更慷慨，都给 21.1% 左右。关于小费这个部分呢，他们也有调查一下大概的原因，其实蛮多人是蛮同情因为疫情所受影响的一些中小企业或者一些店家，那他们如果说有小费的话，其实日子可能会好过一点，所以大家其实也蛮不吝啬的，愿意给他的服务一些肯定。那再来的话呢，各省的小费啊，他们的慷慨程度其实是不一样的哦。以 Q1 而言啊，最慷慨的省份呢是亚伯达省跟草原三省部分，那大概是 18.8% 是最高的。那再来的话呢，是大家所知的魁省跟安省是 18.1%， 那卑斯省最低只有 17%。 老实说我看到数字是蛮不意外，如果说想啊但是为什么这么想我就不好意思说了。那另外一个新闻呢，是这礼拜五起啊， Uber 呢已经不再要求司机和乘客戴口罩了。那这部分的话呢，是他放宽这个限制，但是你还是可以依照你自己实际的情形来选择戴或不戴。那在另外一个相关的新闻，因为现在疫情后时代嘛，那很多人都终于可以回到办公室上班了，大家突然会觉得哇好久没有回办公室好开心哦。有另外一个衍生出来的事情是，加拿大其实真的很爱宠物，因为疫情之下呢，养宠物的人呢人数增加了 70%， 其实是真的多了很多。那其实加拿大呢一直都有一些像遛狗啊托管的这种行业啊，它因为疫情期间遭受重创，因为主人都有空在家带狗带猫嘛，那但是现在又要回到工作岗位，所以狗狗又需要有人带了。不瞒大家说，其实我们移民顾问呢，他都有用遛狗服务，而且他说遛狗一天要35加币，然后我就开玩笑说，说不定狗还比我们值钱。好，开玩笑，开玩笑。有一个调查倒是蛮有趣的，多伦多有一家遛狗公司呢，老板呢 Nicola 说呢，就疫情之下呢，导致于小小狗的社交呢，它是能力是不强的，原因是因为在疫情期间，大家遛狗其实是很分散的嘛，也没有机会大家狗的互动交流。对于那些幼犬来说呢，在这种陌生遛狗者呢，他会觉得不知道如何适应，他也会可能会有因此而感到很沮丧，而吠叫或者咬人。那这一点的话，大家可能要多注意一下。所以看来疫情影响的不只是人类的社交，连狗狗的社交都有影响呢。那另外一个呢，防疫放宽之后的第一个长周末就是复活节。那复活节的话呢，刚好有遇上了加拿大边境开放嘛，所以呢驾车南下到美国过海关的时间居然长达数小时，在海关那边大排长龙。如果说是以国际机场的话呢，载客量屡创2019年的新高。其实除了温哥华机场以外，像多伦多机场啊，人次真的都已经破两年前的那个记录。那再来的话呢，是温哥华渡轮公司 CC Ferries 那一个系列的，他就有说从苏阿省到南海湾群岛的航班呢都已经额满，还需要加看班次哦。所以大家其实真的是疯狂出游，因为像我们自己啊，有一些加拿大的不管说是温哥华或多伦多啊，或者其他省份的联系窗口，最近常常找不到人，因为大家都放假去了，所以其实我们也是很急着那种申请的东西，但是每个都在放假，我们好像也不能剥夺人家放假的权利嘛。那另外一个新闻是2022年荣耀残留的最多跟最少的蔬果排行榜，那这个部分呢就献给注重健康的你咯。荣耀最多残留的12种水果，其实我觉得台湾有在注意这种民生消息的人应该大概都有个感想啦。那像是草莓啊或者葡萄啊，这些的都是很著名的比较容易有荣耀残留的水果，所以大家可能洗的时候要多注意。那比较少荣耀残留的像是洛梨啊、玉米啊、凤梨啊这种的，因为表皮也一定会消掉嘛，所以是比较安全的，大家就可以参考看看咯。那另外一个新闻呢，是跟我们的邻居美国比较有关系的，是有一个中国留学生呢，他因为录取了哥伦比亚大学嘛，觉得很高兴，他在 WeChat 上面呢就有点口不择言，有点我觉得可能有点不知道分寸吧，他就在上面说哦，我要买枪去轰美国人，而且他是在公开平台说嘛，那就算他是开玩笑的，但是其实这件事情是非常严重的。所以呢在哥大的人他们有看到相关的一些文
文字，加上现在有一些大翻译运动嘛，所以呢的确是被撤销了录取资格。不然老实说，他原本录取的学校是非常非常好的常春藤名校。那这部分的话，大家真的要非常注意，大家千万不要因为高兴过了头，然后到最后变成乐极生悲。譬如说呢，我为什么会提这一篇，是因为我之前在多伦多的办公室工作的时候，有同学跟我说，他觉得在加拿大工作啊，不是说都可以有话直说嘛，他就真的超直的说，我就真的吓了一跳，因为他有一点过了头啦。老实说，这样对他以后的职场帮助其实没有加分。我觉得加拿大的职场有时候比较起来还可能比台湾更严格，原因是因为加拿大的话，你随时都需要有前雇主的推荐信，或者现任雇主呢帮你讲几句话，让你能够比较好租到房子之类的。这个 networking 其实非常重要的，所以呢我才会特地再拿出来谈。另外一个衍生的旧新闻啦，哈佛曾经在2017年撤销十多名的同学的录取资格，因为他可能在社群聊天当中呢，是有发布一些涉嫌种族歧视啊，是骂黑人是 N 开头那些字眼，那些都是非常难听的字，所以在这方面的话呢，会非常降低他的印象。意思就是说，就算你的学术表现再强，但是你的人格特质或者你的言行举止可能比较有争议的话，他还是会随时让你丧失你的就学资格的，所以大家一定要特别注意这个点。那另外一个新闻呢，是关于移民相关的新闻。我们移民顾问的时候有跟我说，有最近有一个消息，但好像跟你没有关系。后来我就想想，好像也可以提，所以就特别找出来给大家看一下。这部分的话，还是要找移民顾问去洽谈哦。移民局有六大利多框架留学生，最大的一个点是一个临时新政策，就是毕业后工签 PGWP 呢可以延长18个月。那这部分到底好在哪呢？因为疫情之下，蛮多人呢找不到工作，或者他才刚毕业就要面临了所有已经毕业还在找工作的人，他就会变成，譬如说你原本的竞争者有10万人，结果因为疫情关系呢，大家就激建嘛，变成同时30万人抢一份工作，那样你的中奖率就更低了。或者说像他们的移民审理啊也卡很久，那在种种因素之下，会变成原本你要申请毕业后工签或者要申请 PR 的人无止境的等待等待等待，但是你的当初准备的预算可能没有打算让你多烧个半年或一年。蛮多人都有那种很苦恼资金啊，或者很苦恼生活，也因此呢，他们移民局其实还蛮人性化的。在我的第三点有写到，我刚才说 PGWP 延长18个月，这边如果你的毕业后工签是在2022年1月到12月之间到期的人呢，将有资格获得最长18个月的额外的 OWP 开放式工签 Open Work Permit。那这样子的话呢，你可以有更宽裕的时间呢，去符合你想要的工作，或者找到更能够待得久的工作。对，因为我的确有一些同学是在疫情期间毕业的嘛，譬如说他原本可能念摄影相关的科系，可是在疫情期间你其实很难找到摄影艺术类的工作，所以呢他可能就在摄影的器材店工作，可是老实说好像又跟他的摄影本业有一些些差异。我觉得这个福利的话应该算是有造福到他。我们再回头讲第一点的话呢，是他们快速移民一其实关了好一阵子，终于要在今年的7月恢复了。那他恢复的有包含了 CEC经验类移民，还有跟 FSWP 技术类移民跟技工移民 FSTP 的几种。第二个部分是他有承诺说呢，大多数的一通道的申请呢将在6个月内获得处理。那意思就是说呢，他之前都是至少卡了半年以上，甚至到2年都有。前一两次的新闻不是有提吗，有人是拖到那种签证都过期了，老小都得回家了，他都还没有拿到任何消息。第三个就是我刚才提到的 OWP 的部分。那第四个的话呢，是有些同学他的在送这些申请审理的时间点啊，是可以不用一定要强制留在加拿大。这一点其实蛮好的，因为很多人奋斗了那么久，他其实真的很想回家看一下家人，但是因为这个政策卡着，他不知道自己该不该回去。那他现在有明确这样说，大家的确就可以放心的回自己的国家。第五个点是，如果说你是持有毕业后工签啊，或者其他的开放式工签的一些申请者，在等待 PR 的时候呢，你的开放工签呢是可以有效的延到2024年底。那第六个点呢，是为了鼓励家庭团聚，如果主申请人在境外的直系亲属呢，将有资格获得开放工签。譬如香港人好了，因为老实说我也蛮关心香港同学的一些后续发展，像他们可能需要举家一起过来的条件，那这个的确也是有搬到蛮多香港人的。这些新规将于7月初生效，但是还是老话一句，因为我这个是
是用那英文新闻在转，所以老实说有时候他们条文上面的理解可能会有一些些落差，所以这部分大家还是请看移民局的官方公告或者移民律师顾问那边的一些说明为主。再来的话呢，讲一下2022年的加达的抽签情形。那目前呢，其实真的抽了好多好多好多，现在只剩下48名，那真的是近尾声。那大家记得哦，我们有一个 FIDO 方案嘛，是电信方案。那这部分的话呢，40块优惠还是有的，一样也是在台湾开卡，所以大家不用担心说啊会不会过几天变45块，因为我们有同学很紧张在问啦。但目前我们得到的消息的确一直都是40块加币，并没有涨价，所以大家不用担心。再来的话呢，是疫情下的各种签证审理变化。那这个是我们4月23统一更新的部分。那一样，免签跟学签呢，完全施打者都可以入境。那如果学校有通过 DLI 规范啊，这些的都是才符合这个范围内的哦。那如果说你要取得毕业后工签的话呢，你在今年的8月底之前都还是可以在海外念线上课，但是9月之后你一定要人在加拿大上实体课，这一点是非常重要的哦。就是你一定要上的是 full time 的全日制的课程，不能是 PT 的，也不能说是那种短时数的，所以大家一定要特别注意。那另外一个部分呢，是加达也还在抽，那移民审理没有停止。那最后呢，给大家看一下目前签证的时间。那如果说加拿大的签证进度的话呢，初办学签还是压在13周左右。那如果延签的话呢，是64天。IEC 打工度假签是3周，观光延签是213天。那这边呢、啊，我们在结束之前，我也跟大家呼吁几件事。然后入境之前，你一定要检查一下你的体检是不是在一年内有效期，因为很多人是入境的时候在海关那边才被挡，甚至有的人真的被遣返，是因为他的体检过期了。那这一点一定要特别特别留意。第二个点呢，是你要检查一下你的有效的学签或工签有没有 ETA 编号，如果没有的话，你一定要赶快再补登一组 ETA， 以免又被送回台湾。大家一定是保持理性沟通，然后让你的出发呢能够顺顺利利。那我们今天就聊到这里，那如果有问题的话呢，也欢迎底下留言，那记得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那我们下次见咯，拜拜。